我们时间啊，基本到了啊。好，各位欧洲太极文化传播中心线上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非常高兴在周末的时间啊，和大家再次相会在我们欧洲太极文化传播中心的线上平台。非常高兴，我们今天再次请到了孙海顺孙老师，和我们大家一起来分享这个中国传统文化这个谈经漫谈。孙老师呢？在这个理事双修方面都有非常这个精深的修行，理上非常通达，事上呢修行也非常的精深。我们强调了这个孙老师首倡了实践国学，提出这个国学要这个实践，要把东西练在身上啊，国学是练出来的。提出呢这个学无实修啊，则根本智不可得，体无践行所得智不能深。特别强调我们要在学习传统文化过程当中，要建立我们所谓的三自，就是自信、自立、自强，而不是迷信。特别强调要破除迷信啊，这个对我们当今社会这个有非常良好的实践价值。好，那么非常高兴今天再次请到孙老师，现在给我们开始做这个谈经文化漫谈的分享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主持人，谢谢我们欧洲太极文化中心的各位老师、各位朋友、各位同仁。我们很高兴啊，今天能够继续在这里跟大家来分享谈经。我们呢，已经讲了一段时间了，但是这个卷一还没讲完。讲的比较的已经是比较粗了，自叙品第一啊，它这个步头比较大，所以我们还是保证质量的前提下，我们加快速度啊，不然这个这么多，哪天能讲完呢？好，那么我们闲话少叙。契入正文，我们上一讲讲到了我们神秀大师写了一首偈子，表面上呢，五祖是承认的，说很好，照着修没问题，没有违法啊。而私下呢，试一试，到底看你水平到哪了。结果一试，试出个缘由，还差一点，还差一点呢。那怎么办？你回去再写一个吧，再写一个，过两天再给我拿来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看原文啊，又经数日，这个事过去了好几天，作记不成，写不出来。为什么呢？不自信，由心而发。这个时候，他老是摇摆在对错之间。我得写个对的，那个错了，那怎么就说没错？要是我再成，我还把这记得呈上去，你再看一遍，对不对？生是菩提树，心为明心，心似明镜台，对不对？本来这个叫时时勤拂拭，是吧？这个莫使惹尘埃。再递一遍，他不行啊，心中恍惚。你看，恍惚什么呢？那哪个是对的呢？我写的这个也不错呀。哎呀，难道是？真有个身体可得？不对呀，老和尚说了，生是锁呀，不是能啊。你看他就恍惚，然后深思不安呐。你看我们学了半天，我们学佛，这是给我们做一个反面的教材。我们学佛想学什么？很好听，
要学宇宙人生的真理。那那个很好听，生锈学到没有？学到了，心安了吗？没有，为什么？有真就有假，哪个不是宇宙人生的真理？还需要你去学吗？你学到的都是假的，能学得到吗？既然学不到，那怎么办？回向自心中求，由心而发的都是啊。而我们心所识别的所谓的理相，这个叫理相，也是相啊，假的。而我们求学了半天，最终的目的就是找到这个宇宙的根本的、不变的、最终的真理。对吧？我们学习的目的不就是这个吗？永恒的、不变的，所谓的常理，哪有常理？有吗？没有啊。所以这个时候，他已经把常理学尽了，他把他的正量，他把他的理解写成了一首偈子。老和尚说错了，懵了，怎么错了呢？他还想去找到一个比这更究竟的理，能找着吗？很难，所以他的心就开始恍惚，心就开始不安。这句话讲得非常好，犹如梦中。我们现在你反思，是实还是梦啊？犹如梦中，我们为什么犹如梦中啊？两个字，较真儿。我们这个世界上所有的问题，实际上都在这两个字，较真儿。我认为我有理，得理不饶人呐。西方那十字军东征，为什么东征？打了100多年，怎么就打100多年？你包括现在是吧？为什么呀？各认为各自有理，其实一个老祖宗下来的。一个老祖宗下来的，你对教理理解不如我对教理理解的深刻，你理解的是错的，我理解的是对的，对不对？我维护的是这个真理，棋打得很漂亮。实际上呢，所以在中国来说，中国人，中华文化含藏一切，都是由心而发的，哪个是真理，哪个是假理啊？执心的是真理，扭曲的就是假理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真理无量，假理也无量。假理转直了就是真理，真理扭曲了就是假理，就这么简单。而真假其实都是什么？心变现的假象，叫真妄同二妄，我常不开眼的。真也好，妄也好，或者叫真也好，假也好，它是为了顺随我们众生习气，假名而说。可是我们的神秀大师认真了，哎，我们所有人都认真了。我们为什么能理直气壮去伤害别人？因为我们得理了，我们觉得我有理。而这种人恰恰是堕入娑婆的根源，一切烦恼的源头。没有理，我们不敢呐。那有理了，那这该怎么，对不对？就所以说，错就错在这儿，认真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教员的伟大领袖，世界上怕就怕认真二字啊。我们理解成，我们只要认真，啥都不怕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人家原话是怕就怕认真二字，你是太认真了，矫情了，较真了，没有这个道理。对吧？认了真了，你那个能认的就变成假了，丢了吗？你在外面寻了个真，你去认那个心是真是假，没有真假可言了，都迷失了，还说什么真假？对不对？我们为什么会把自信迷离啊？认真，
谁都不想认假，谁都不想认错，对不对？我们都想认真，都想找到这个根本的真理，都想判别出所谓的对错。所以你看，我们到武当山，紫霄宫，对吧？看的叫什么？天地始判，那个大匾呐、啊，天地始判，那个判什么判？判决的判，判断的判，认真了吗？这是真的，天地就判了，天地就打，怎么开天辟地的？对不对？这个判出来，天地判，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就被我们自己的心编造的梦境所迷失了。所以叫恍如梦中，或者叫犹如梦中。我们现在就是啊，跟他是一样，想找个正确答案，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，想找个正确答案，找得着吗？找不着。所以讲歇即菩提啊，这这，你放到这多合适啊。那么，行坐不乐。你看我们现在苦恼啊，忧愁啊，为什么烦恼那么多啊？对吧？烦恼为什么那么多？欲求真理而不得啊！尤其我们好多我们中国的这个古代的那些士子，忧国忧民忧天下，忧心忡忡。有些东西可以忧，有些东西没必要忧，对吧？你忧多了。反而是画蛇添足，该忧的忧，不该忧的不要忧啊！我们忧的太多了，所以中国还有一个故事叫杞人忧天 是吧？你看这个故事编的多好！我们现在其实很多都是杞人忧天，很多事情跟我们八竿子打不着的，我们忧它干什么呀？对吧？没有必要，踏踏实实的反观自心。反照自性，把自己的那个东西给打开，哎，这个时候照明一切法，了知一切相，本来即无，就行了。你的心就打开了，其他的都是什么随缘现自在，啊，就随缘应众生心现所知量，都是随缘的，对吧？该生气生气。该高兴高兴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玩玩，但是内心毫无挂碍，无有恐怖，无有颠倒梦想，怎么做到的？看破了，那怎么看破呢？对不对？怎么看破呢？各种方法太多了，咱们太极接手，啪一空，那一下就是机会，既无人也无我，亦无天地。对吧？这就是我们教学的方法啊。当然有平时的共修，我们后面看呢，有平时的共修啊，提高自己的基本定力。第二呢，这敲壳的这一下，其实就是通过接手来实现的。乘气不备，啪一空，哦呦，身心世界荡然无存。哎，那个状态下，对不对？哪个是名上座的本来面目？回头你看。这个名上座可以的，后面马上我们来讲到啊，后面有这个慧明啊，我们来继续往下看啊。后两日又过了2天，还没整明白，这时候开始换主角了，对吧？这都多少天了？多少天了？一童子与追访过，就是一个小童，佛家的童子应该这我理解就是沙弥，小沙弥啊。从这个追访，就是谁呢？我们的慧能大师啊，在那舂米的地方唱诵其偈，就是唱啊，声如明镜台啊，不，声如菩提树啊，心若明镜台啊，声是菩提树，心如明镜台是吧？只是金不是，莫是惹尘埃是吧？唱，我不会唱啊。今天那个谁不在啊？
他应该会唱，一般都是河南调。啊哈，这个慧能一闻，慧能一听啊，便知此计未见本性。你看他水平还是高啊，你听不对呀、啊？为什么他知道此计未见本性啊？你听明白了吗？六祖都要试，五祖都要试一试，看看见没见本性。他为什么上来就说他未见本性啊？他也未见本性，他偏空，那个偏有，但是宁着万年有，不着一念空，实际上是这样子的。那个有很可能是妙有，所以你要真正的那什么，你还得试一下，这到底是。是拙有还是妙有？哦，一看是个拙有，表明不成。他跟他的空有完全对立的，这不对，这肯定不对呢，对吧？这一切皆空，万法皆空，啥都是空。你看他后来，他自信，他觉悟的时候何其自信，他本来认为自己觉悟了，就何其这两个字，哎呦我的妈，原来是本具足。你看看，他不讲空了，不讲空了。所以叫什么？山河粉碎，大地平沉，尤须向上一着。你光证得虚不行啊，光证得空不行啊。空到最后证阿罗汉果，对吧？也天天挨佛骂啊，是不是为小人？有啥好？是吧？所以呢，他一听，未见本性，你看，实际上是把自己漏了。他要见本性，妙；他要真见本性了，妙。后面，慧能没伎俩，不断摆思想，对镜竖起心，菩提坐莫掌。你看，这是高了，这是大彻大悟。这边是什么？本无数，这个没那个没，人不断摆思想，不断啊，我摆思想，对镜我还竖起心，等，还不是一念，我靠，我这多念咋的？这才是正确的。当然说我们不就这样吗？对呀，我们就是这样啊。那为什么我们不能成啊？我们不能明了，我们现在是这样。我们虽然是这样，但是我们现在的状态我们不明了。你是随着业流和业力牵引而随动的，你的起心动念由不得自己啊，明白吗？当然，我们觉悟了之后再起心动念，随缘，那是随缘，但是每一念我是清清楚楚的，相上还是这样，但是性体上不同啊，是觉与迷之间的区别。其实归根到底就是觉与迷之间的区别，相上从某种角度上讲毫无差别。因为什么？本来没有相，你怎么有差别呢？是吧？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啊。虽未门教授，早识大义。你看，虽然慧能啊没有得到五祖的传授，但是对佛法的大义已经基本上大概。什么叫大义？就是空。对佛法的这个空谛。已经有所了解，啊，这就是苦集灭道的灭谛啊，有点这个意思啊，对空有所了解，所以说他对这这个大义啊，只是个大义，没说什么精髓，没说本意，没说深意，他没说大义，只是了解个大概啊。遂问童子曰，就问童子啊，颂者何偈？就你唱的是什么偈子呀？童子曰：“这个小孩就说，尔这个了。你看，一个小孩啊，尔这个了，毫不客气啊，一点面子不给，对吧？你看这四个字，就说明六祖在那个寺里面的地位几乎是负数啊。尔这个了啊，不知。”而这葛僚不知，说你这个葛僚哪里能够知道这么重大的事情呢？对不对？大师言，大师指谁？五祖。大师说了，哎，五祖说了，世人生死事大，我们世间人啊，对不对？了脱生死这件事情非常重要。
欲得传父依法，这个依还写错了。准备把达摩祖师传来的这个法器和这个就是这个钵和这个木棉袈裟，要传出去，令门人足迹来看，让这些门人呢，你都写一篇自己的心得，写个偈子，让我们的大师来看。若悟大义，如果悟得了佛法的真谛，即复法衣，即复依法，就会把这个木棉袈裟和这个钵衣钵，我们叫衣钵，传给他，为第六祖，就会作为六祖啊！你看这小孩儿，意思你哪知道这么多，对不对？神秀上座啊，上座是佛教的一种称法，他一般。讲经的法师会上座，所以一般都是对法师的一种尊称啊。神秀法师啊，与南廊壁上，在我们那个南面那个廊子上啊，哎，干嘛呢？竖无相偈。啊，这小孩也挺会打岔，是吧？竖无相，那不是无相偈，那是有为偈，是吧？竖无相偈，就把这个偈子写上了。大师令人接送，五祖呢就要求我们每个人都要诵读，给谁诵读的？给六祖诵读的呀。如果他们不诵读，六祖就在那个小好柴房，在那个就追那个冲那个米，他能知道有这么大的事儿？所以这童子讲的对，你这葛僚不知，你哪能知道这事儿，对不对？你也不是寺里面的正式员工是吧？也不是我们寺里面的正式的学员是吧？相当于这个只是那个义工当中还比较低端的，不识字儿啊，你哪能知道？哎，所以这唱唱唱，实际上是五祖唱给他听的。依此偈修，如果按照这个偈子修，免堕恶道，那肯定啊，你因为常行善法嘛，只是能免堕恶道，并不能什么了脱生死。依此偈修有大利益，只是有好处，这是。五祖的愿望，按照这个机子修，他要求的是什么？叫了脱生死。这个呢，有大利益，有好处。什么好处？不堕恶道，也就是人生未必都能得啊。你听明白吗？不堕恶道，恶道是什么？畜生、恶鬼、地狱，还有可能当阿修罗了，对不对？还有可能做人当中的比较远的非洲人。是吧？不太好，这个形容不太好，不太好，不太好，是吧？等等吧，等等吧，哎，我这 就没有民族歧视啊，这主要现在这是挺重要啊。这个大师令人接送，依此即修啊。对，这个慧能曰，就六祖就问呢，上人，你看看，太客气了。一个小沙弥啊，他趁人家上来，上来什么意思？比我尊贵的人，上人，我此踏追8个余月，我在这冲米啊，冲了8个多月了，没理他，就在咚啊咚啊冲米。你看腰，骨腰松腰练好了，那绝对练好了，对吧？你想他过来腰上绑块石头，后面有啊，这个。未曾行到堂前，都没到，是吧？咱们前面看一看，堂前干嘛？一般教学的地方，光在这冲米了，也没让我看看见见世面，是吧？望上人引至祭前礼拜，希望你呢，对吧？把我引到那儿，我去拜拜啊。童子引至祭前礼拜啊，到前也拜拜，是吧？这个，你看多客气，六祖是多客气。慧能曰：“慧能不识字。”他说：“我不识字啊，请上人为读，就是请这小孩帮我读一遍。看来这小孩是有点烦了，是吧？本来就葛僚葛僚的骂他，一会儿又让我带来，一会儿让我拜拜完了，还让我读，哇，小孩可能不高兴了。这个时候呢。”时有江州别驾，这个时候有一个，
哎，可能算是常来的这个善士啊。江州别驾是个官，就江州这个地方的一个别驾，具体什么官我也没查过啊，应该相当于我感觉跟现在的区级干部应该差不多吧，是吧？江州是市级嘛，正厅级嘛，应该我觉得是个处级干部啊。江州别驾，姓张名日用，你看这名儿起的挺好，张日用啊。我感觉这也是加上的，张日用是吧？那不叫张日化呢，啊，叫张日用。可能我们要往深了讲，他可能还有点别的意思，我们就不讲了，啊，对吧？其实你看张日用，日用而不知啊，对，哎，所以这里面我们就不讲这个了。哎，最后谁给写出来的？是吧？他给写的，便高声读。就大声的给我们的六祖大师读，慧能闻已，慧能听完了，遂言，然后就说，遂言就是马上就说的意思，亦有一偈，我也有一个偈子，哎，我也有个偈子，望别驾为书，希望您帮我写上去，不识字儿，对吧？我写不了，你帮我写，多坦荡。你看看，这就对比啊！省秀大使半夜三更，左顾右盼，确定无人，偷偷摸摸跑到南廊，写上这个记字，然后干嘛？回去了，然后还紧张半天。哎，我的妈，吓死！这个呢，大庭广众之下，这还是个官呢，是吧？你帮我写吧，我有个记子。我不识字儿，你能帮我写不？你看这个不识字儿，你不识字你还写句子啊？对吧？一般人不好意思啊，是吧？多数人他肯定他没有绝对的自信，他是不好意思的，他怎么就能张开这个口呢？而且张开这个口，他不是那种强弩的，他很自然的流露啊。所以说，别驾言。别驾就吓了一跳啊！汝亦作偈，你也作偈，你不是连字儿都不识吗？其事稀有，太，是吧？你说往好了说，这个事儿太稀有难逢了，说难听少有，是吧？不扯吗？他不相信。这个时候六祖还训他一顿呢。你看这是起了轻慢心了。刚才你一个小追米的、冲米的，一个义工，对吧？你想拜拜结点福缘，我们都学佛的人，对不对？心量广大，是吧？智慧如海，是吧？像你这样的南方葛僚，我们度度，给你积点福报，让你攒点机会，给你念念这个偈子，让你照着修，能有点利益就不错了，对吧？我都帮你念，我大声念，意思是为什么大声念？不是不懂，说借你这个机会，我给大家都念一遍，不是专门为你念的啊！你让我念，我念，对吧？好歹我也是吧？去你们文化馆长什么之类的，是吧？可能啊，可能啊，咱不一定啊，咱不一定，那也是个领导，是吧？大小是个官儿，是吧？大小是个官儿，那么他就大声念，念完了之后好，说我也很好。我还有一首偈子，来，你帮我写上去，什么意思啊？在古代的等级是很森严的，你要知道，你使唤他，你使唤那什么小孩儿的，你帮那帮我写上去。这江州别驾就觉得你也作偈啊？刚才你不是不识字吗？你不是让我帮你读的吗？你忘了？你这事儿太稀奇了吧？你看六祖。一听一般，你要神秀脸就红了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哎，我造次了，哎呀呀呀，对不住，他肯定这样。你看六祖怎么说？慧能向别驾言，慧能就冲着他说：“欲学无上菩提，不可轻于初学。你来干嘛来了？啊？你是来摆官家的来了吗？你是来欲学无上菩提来了，是不是？”既然欲学无上菩提，你就不要摆官架子，不能轻视我这样的初学。
再说我还不是初学，是吧？然后后面怎么说？下下人有上上智，牛吧？你看我是下下人，我有上上智。上上人有魔意志。上上人，你的智从哪来？你得一死才能生活。你那所知障翻过来就骂你们这些上上人，你有多少所知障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你的一断得掉吗？你一断不掉，你就挣不到魔意志，对不对？一天到晚还用意识谴责，还分别我葛僚，还分别我是不是下下人？下下人才有上上智，你们这些上上人，我跟你说，都是所知障。这话够重的，这查出来别驾什么意思了吗？我看刚才你查别驾，这个还不是国家正式公务员，还啊，是个辅佐的，哦，不是，哦，秘书，秘书，秘书，那也算了，你也算了，幕现僚是现在秘书长是吧？那可以了，市委秘书长那级别不低呀，啊，那么我们来看啊，这一段是最有意思的。这个别驾言，这就懵了。汝但诵记，吾未汝说。管管，你说呗，你就别凶我了。你说，你说我给你写还不成吗？是吧？就这个意思嘛。后来也害怕，后面这一句补的，你看，汝若得法，先许托钵。没事，不，他这一下他就被正住气象啊，这就是心的力量啊，对吧？他出离了财富、地位乃至相貌，对吧？六祖长得也不好看，关键是五祖长得，哎，不是神秀长得多帅，大气啊。不过就被正住了啊，行行，我帮你写。你要是得法，你先渡我啊，先渡我。你看，说明这几句话打动了他的内心，直指，这就是。那个时候，六祖就开始直指了，这就是六祖渡人的习惯。你看，毫不留情，啪就指出去，瞪啊！啊，好，勿忘此言。你看这，别忘了啊，别忘了，勿忘此言。慧能寄，慧能都没理他，是吧？慧能寄曰，就念这个寄，这太有名了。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正得无上法忍。本来无一物，就这句话就证得无生法忍了。我们现在要突破其实就这个，这叫重关，但没有到幕后牢关，还差一着。到此已经非常不得了了，这大意确实掌握了。菩提本无树，对呀、啊，你讲什么？你讲生是菩提树，对不对？生是菩提树，那么这个生从哪来？从哪来？从心变现。树从哪来？亦由心现。所以从这个角度上讲，既无此生，亦无此心啊，亦无此树，对不对？生与树俱是虚妄，所以叫菩提本无树，本来就没有菩提树。是心所现，那本来也没有这个色身，也是心所幻化。明镜亦非台，这个水平很高啊。那我们心的妙用是什么？那只是明镜吗？黑暗不行，只是觉照吗？蒙昧不行。心能起一切用，其直指是明镜照万法耳。既然能照，就能记，对不对？那记难道不行吗？对不对？全是啊！你不能认为照是因为我毁昧任取虚空而迷，所以我就害怕毁昧，讨厌虚空。那产生能毁昧、能虚空的这个心，难道就不是五心的妙用了吗？那么我们要补足，因为我们通过毁昧。而迷，所以我们要补足觉照之用，这才是全体。那么我们在补足觉照之用的时候，认为觉照是真，毁灭是假，不又翻到这面了吗？明白这个道理了吗？
所以说，等于说又迷到这头了，又因绝招而迷，又叫什么？昭昭而迷，不是寂寂而迷，是星星而迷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呢？其实寂而常昭，昭而常寂，星星复寂寂，寂寂复星星。这个时候它本来圆满具足，明镜亦非台。明镜也不是说就是全体之大用，全体大用是什么？全体之大用是无用，他反正是证死了，因为证得，他就说明很清楚，他证得了什么？无生法忍，无一法可生，无一法可得，无一法可证，无一法可见，对不对？本自无生，一切法本来无。哎，这个无生法忍是区别我们佛家与外道最重要的一个法印啊，叫实相印啊，这是最重要最重要的一个法印。我们到底证没证得？到底你是突破了还是没突破？你到底是外道还是正法？就看你能不能够亲证这个无生法忍，就是现在六祖的这个地步。所以六祖为什么是法器呢？哎，这个时候本来无一物啊，没什么都没有产生，是什么？本来无一物啊，如来，如无所从来，亦无所从去。这个本自具足，我们现在被外物所迷，那么这个本显现的时候。什么物都没有了，为什么？一切物皆本性所幻化。若能识得本性，则无一物可得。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尘埃哪有尘埃？都是自性变现的。你还认为有个净，有个浊，有个物，有个我，有个真，有个假，有个心，有个法。都是一心所变现，皆是五心所幻化，而这幻化是能幻化之游戏，实际上从来没有真正的幻化过，就这个意思。这六祖水平已经很高了。当然，五祖当时，当然神秀大师如果那一个是体性当中的妙用，那比他高，但是他是假的，啊，这不是真的。所以，五祖要把它提溜来看一看，六祖就不用看，一看就落空了，看都不用看啊。所以你看啊，书此偈矣，把这个偈子写完了，徒众诵经，这些在场人吓了一跳，呜呼呀，好像根尘顿脱，好像心中这把锁打开了，这一通欢喜啊，肯定欢喜，为什么？我们攀援执着奔波劳累，寻寻复觅觅，觅觅复寻寻，一日忽然歇下慈心，哎呀，美呀，那肯定是美的，对不对？告诉你，别害怕，把心放下，把心放在肚子里啊，心本来就肚子里，不要放，既不提也不放，安住。哎呀，美呀，美是正美，所以他们惊讶呀。都知道什么是好，什么是坏。我们中国人，他可能不会哪个好哪个坏，一听就能听出来。就跟我们说的，我们不会做菜啊，不是厨师，谁个厨师做的菜好，一吃就能吃出来，对吧？你吃出来好坏，不代表你会做。人家俩人记着，你都不会做，但你一听，哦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惊讶呀，各项未言。互相都说，岂在不得以貌取人呢？你看老张高兴了，为你证明了是吧？岂在不可以貌取人呢？怎么能够？我们以前都以为他是个葛僚是吧？南方的这个，你看那没长开是吧？哪想到何德多识使他肉身菩萨？哪知道我们一天把拆过来拆过去的，是一个肉身菩萨啊！吓坏了，对吧？这肯定的，你看一个小童都骂他葛僚，稍微有点地位的人，不得咋想怎么使唤怎么使唤呀，
这时候有点害怕了，我天呐，我们使唤来使唤去的，哪里知道是个肉身的活菩萨呀？是吗？真是，你要活佛到不了，真的是活菩萨。哎，而且还不是我们所谓的明字菩萨，是真正的分正位的菩萨，七地了。这个见地就是七地的见地。那么。左见众人精怪，那吴卓很会保护人呢。一看，哎呦，大众在这有点惊疑呀、啊，恐人损害，怕人害他。那个时候啊，有这个事啊。我们当年读《道德经》，那个叫什么来着？那个人叫什么？特别特别聪明，要开始铸佛经，结果没铸成就被人害死了，叫。三国时期的还是那个魏晋时期的，我想不起来了，到嘴边想不起来了。天才，20多岁，《道德经》著的就尽善矣，最后还好像还著过类似一本佛经，叫《尽善尽美矣》。结果再要弄人，人家就开始嫉妒他，啊，这啥也没学是吧？写那么好，就给他毒死了。达摩祖师也被读了多少次啊？来中国的时候，人家是修行好啊，最后眼看被毒死了，老龙把自己的龙珠给他，给他解毒，最后他才成就的嘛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到那个哪儿，到那个少林寺，山顶上有个叫火龙洞，当然我没爬上去，太高啊。现在可能是听说是有索道了，我们那时候却没索道。达摩祖师就在那打坐，当年老火龙就把自己的内丹给了他，让他修行，啊，这样的事情不少见啊，因为一旦是吧，世俗跟世俗结合了，很多事情都不好说，所以五祖很聪明，要保护他，保护他怎么说呢？遂将鞋擦了髻，你看把鞋脱了，这什么破瞎扯，擦了，为什么擦？他为什么能擦？烙因果吗？他这么一猜，落不到英国呀？落不到英国，那不敢答。慧能写的是什么呀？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那还怕鞋子擦吗？这是不是？所以他那不他不落落不落空，他也得给他。既然你讲的是空，你要这个字干什么？对吧？这是最后点一下，你都说空了，你还要这个字干？看他给你擦了。那，这是向上一着吧？这五祖高啊，五祖真的高。所以呢，曰亦未见性，说也没有见性，对，确确实实，众以为然，大众就说：“哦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”哎，我就说嘛，这葛僚怎么能见性呢？我的妈，吓我一身汗！哎呀，我都准备搞他去了啊！是吧？那心里不平衡呢。日主遣至追访，次日第二天，主遣至追访。你看，遣什么意思？偷摸。遣就是偷摸的意思。遣至追访，趁人不备，见慧能腰石冲米，看腰上那块石头在冲米，滴答。哎，慧能倒挺稳的，回去继续冲。对吧？人也没有什么，人也没有说，哎呀，心思不安，我再写一首吧。我的妈，怎么我就错了呢？哎呀，我写不出来，人根本就不当回事儿，回去继续冲米去。你看，曰，求道之人当如是乎？安安稳稳、踏踏实实，该干嘛干嘛，别想那么多，这才是求道之人。乃问曰，这时候你看，暗语来了。米熟也未？就是你那个啊，锻炼的怎么样啦？米熟也未？什么意思？米是什么？化身呐、啊，忍者呀，种子呀，道种智啊，对不对？你那个道种智怎么样了？法身正的，跟法身熟不熟啊？关系熟不熟啊？他怎么说啊？曰：“米熟久矣，早熟了。
油钱山寨。但是呢，不够金，上面还有什么？还有习气，还有皮子，还有糠，需要大师给筛一筛，最后点拨一下，足以仗脊椎三下而去。你看这像孙猴吧？弄仗脊那个椎啊，就那个大石槽子，咚咚咚走了。慧能即会足矣，你看当时他就明白，你多聪明。神秀大师呢，说你们写啊，你们写啊，写完了之后给我拿过去啊。他还在那混了4、5天才给递上。六祖一听明白了，啥也不用说，三鼓入室，吹三下什么意思？三更，三鼓就三更，三更到我的主宅来，哎，足以这个足以袈裟遮围，袈裟给他遮起来，怕什么呢？不令人见，不让人看见。微说《金刚经》，给六祖讲《金刚经》，给他开示。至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到这一句，你看刚开头没一点，我们讲过《金刚经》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刚开头没一点啊，估计五祖也很失落，这还没讲完呢，是吧？好家伙，人孙猴还来了好多趟呢，是吧？你好家伙，刚讲了半拉，慧能言下大悟，开悟了，大悟，这个大悟是什么？破了幕后老管，这可不是证得无生法忍了，这要证得什么了？这要证得最后不是如幻忍，是最后一品生相无明也破了，这没有忍，无忍可忍，叫法云地就无忍可忍。最后一品生相无明一破，这叫大彻大悟，这才叫大彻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啊！刚才讲的吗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，遂其祖言。他悟到了什么？万法唯心现，就这一句话。到最后，你真的也就怎么说？就这一句话，怎么说都是这一句话。我那个时候就是真正的万法唯心，就这一句，绝对的、坚定的、真实的，你们说不出来。万法唯心就这4个字，欢喜，其他都不用说，都不废话。他就跟六祖、五祖汇报。何其自信，本自清净。一天到晚求清净，一天到晚找清净，找来找去不得清净。为什么？庸人自扰之啊！你找的时候清净就丢了，而本性本来清净，我们为什么不安住在本性中，去觉悟这个清净呢？而要在外面找一个所谓的清净像，山高水长，溪流潺潺，鸟鸣声声，是不是？花开花落，臭鳖子直飞。那些花香，那肯定有臭，是吧？这个环境一下子，你看，诸位的心全动了。刚开始挺向往吧？又是溪水，又是青山，又是百花，又是明月，臭鳖子！我再说屎壳郎的满是串，那你就更受不了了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在外相上求清净？实际上，清净本来自性具足，那个本自具足的清净，就是心经讲的什么？不垢不净，能垢能净。不垢不净是无生，能垢能净是妙法。它可以变现一切法，包括什么净慧都可以。所以啊，而能变现净慧的这个本心，离却净慧，究竟清净，
这就是何其自信，本来清净啊，本自清净啊。所以我们要想求得清净，在哪求？我正在打坐，老张过来了，磨磨唧唧要聊天，烦死了。干嘛呀？把东西放下，人走，是不是啊？这是吗？这不是，对吧？我在打坐，外面的乌鸦嘎嘎嘎叫，奶奶，晦气。要喜鹊叫呢？哎，喜鹊登枝，哎，喜鹊高兴。你看，这个心啊，随外缘外缘起伏，根本得不了静。那个静也是装模作样，假的，往那一坐，啊，那是。我跟你说，五祖说的，轮刀上阵，亦不离这个心意清净。所以我们练太极拳为什么要摸手？那不用轮刀上阵。人家来打你了，你心能依然的清净否？你自己捏自己，你自己捏自己，或者你们互相捏，你心地清净，你就捏不着他的手，他的手是绷的。你一旦执着，这手立马就僵，支点就来。所以我们练了半天，为什么要大家推手啊玩啊？我们好多人以为是吧？这不是，这不是。叫什么自娱自乐？扯，这里面的生意大家不懂啊。这在别人干扰我的时候，我亦以清净之心观照之，不离清净啊。这是内心本自的清净，不是外在的清净相，对吧？你来推我这个人，也是我清净心中的一个影子罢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。我们跟人推手的时候，才轻轻松松的啪把他拨了出去。为什么？心中根本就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推我来？对不对？你怎么推我？这就是佛法的实证呐。我们练这些东西，为什么就是大家一定要练？这是佛法的实证。吹那么多牛，这个经上这个说了那么多神奇卓异，吹了那么大的牛，你能做出来吗？做不出来就是妄。做出来就对了，你就有信心了。我们敢讲，为什么坐着敢讲，瞪个眼就敢讲？我眼还小，怎么瞪都显不出眼大来，怎么还敢在这嘚嘚嘚的讲？我们讲的每一句话，我们都能做到，都能证得出来，都是因实证而得。为证言证，是为大妄语。你真正的证到了，证到了就怎么说？没证到不能说，不能乱说的。这个境界我们没证到，你不能乱说的。证到了你不说也是妄语，那你不是骗人吗？对不对？当然了，你也可以说我随顺众生，但是你看我们阿含也好，其他任何经典也好，虽有随顺众生，必有不动之真如藏着。我们阿含经一般情况到最后啪一句，你包括你看老子的道德经到背后啪一句，前面都是随缘，最后一句给你提到什么？一真法界，提到真如法性上去。你要看不破这个，真的着了相了，完了，对不起老子，也对不起释迦，更对不起自心呀。奔波了半天，读了半天，学了半天，把自心障成什么？有意，叫有意识。不是无意志啊，他的无意志吗？我们搞成有意识，你看看，搞了半天，搞了个这个，被六祖嘲笑，你们上上人也就个有意识，对不对？能做到无意志吗？他当然他不好直说，他翻过来说。那么好，我们再来看啊，再看两句啊，时间快到了啊，再看两句。把这个讲完啊，何其自性本不生灭。我们修了半天，念头的生灭，哎呀，难呐！我这个此念将未生，彼念又已生。这个念刚一念，那个念又已生，念念生灭，念念攀缘，念念奔流。何日是个头？我们坐呢，就在关照自己的念头。我这个念头起了，哦，这个念头灭了，哦，这个念头烦死，小乘呢？
你那个法身如果明了了之后，海底焉有波浪？海面才有波浪啊！你到海底，你有波浪吗？翻腾死你，你也没有波浪。尽虚空，变法界，唯吾心耳。问：此妄念何处生呢？凡能生处是吾心，凡所生处是吾心，凡去生处还是吾心。三心一体，何以生此妄念？曰：自欺耳。你只能这样啊，是吗？嗯，那个地方说好像假装生，你不能除了这样，你能怎么办？对吧？刚开始游戏嘛，逗着玩儿，逗你玩儿，逗长了当真了。所以我们现在修了半天，在座的哪个不是下凡来的？哪个不是转世来的？说谁谁谁牛，谁谁谁都牛，不是谁谁谁就谁一个人牛。一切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，都是古佛再来。那为什么诸位证不得古佛之果呀？玩忘了，玩忘了。所以我们在这大声疾呼：“嘿，兄弟，醒醒！哎哎哎，你看，棒喝吗？对不对？先喝，喂、哎，不行，拿棒子抡，实在不行，拿着炸你。”撒手雷是吧？还不明白，还不明白，那就没招了，对吧？那就没招了。反正我是没招了，估计别人还有招啊。所以本不生灭，无生无灭，所以跟那个什么《心经》讲的不生不灭，不生不灭在哪？就在自心中本来具足，而一切法本自未生。生的都是自欺欺人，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啊！具足什么？具足万法。但是他虽然未生，而能生、能幻、能变现一切假象。为什么？它是假象，能变现一切假象。你想变什么吧，都能变出来。这就是心的妙用，但你要知道，你变出来的都是自娱自乐的假象，你不能当真，当真就成凡夫了。变现出来知道是假象，这就是什么？随缘啊，随众生心应所知量，就这么点事啊。那么我们再看，何其自信，本无动摇啊！谁能动摇你？谁能动摇你？说我们的根本戒是什么？退是菩提心，怎么退？到哪退？往哪里退？本具足，往哪退？我去退，那个心亦是菩提之心啊！不，我不学了，我就在这个世。你看，这也是菩提心的妙用哦。你怎么退？自信坚固。我会不会因为我业障深重，把自信弄出个裂缝呢？对不对？我干了很多坏事啊，是不是？我会不会把我的自信缩小啊？我的法身会不会有裂痕？不可能，本不动摇啊！一切法由心所换，那个所谓的业障，是你什么看不开、看不破、看不明、心不觉、体不悟。如果你能够心生世界，三为一体，唯心所现，变心所用，那么还有什么业呢？业是什么？业就是不通达，业就是障蔽，业就是障碍，业就是挂碍。无有挂碍，无有恐怖，无有颠倒梦想，而挂碍、恐怖、颠倒梦想就是业。业是什么？业就是迷梦，就是假梦，就是梦中之事。所以梦中一切何关吾心啊？对不对？所以叫何其自信，本不动摇啊！谁能干扰我？便是天魔老大，带着他所有的家眷来干扰我。哎，原来这家伙背后也是我心变的。
装什么装啊？对不对？不要装了。哎，往后一透，没了。皆是自性妙用之现。哎，不要因为有个魔会干扰我，最后把我的自信给咔哧了，当水萝卜给救了，咔哧咔哧给吃了，不可能，没有的事儿。它也是你影显出来的假象，实际上跟诸位说，天魔之相是从哪来的？身上不通，身上不通，你的这个觉呀，它不通达。在打坐的时候，身不能忘，然后气脉运转的时候，它跟身体有摩擦，有摩擦就会有什么？有觉知，这个觉知，我们的心体对它进行一个解读，就会现一些相，这是我们迷的一种状态。我们要觉悟了，这个时候知道什么？哦，这是身体上的感觉。所以你看，我们练的现在，我们练的功夫多是身体上的感觉，这就是很好。这叫什么？这叫什么？这叫什么？这只是什么？那个摩擦的摩。不是魔鬼的魔，它落到心理状态才是那个魔，心魔。所以，我们这个太极为什么我们推广？这个太极我们为什么推广？你讲到关键时候就干扰它，是吧？你就快了，快出来了啊！不然他干扰你干嘛呢？是吧？你说一个葛僚谁干扰你呢？是吧？叫什么？童子是吧？一个童子谁干扰你？没人干扰。所以这个时候啊，这个时候非常重要。动摇，我们不要以为降魔是最后一步啊。外在的境界对我要保持一个清净境，保持一个真如境，保持一个无性境，我要保持这个时候外面对我的干扰，我要跟他对抗，一定不能对抗。皆是无心所变现，直接给它容纳进来，直接给它包含，心包太虚，量周杀戒，哪里有魔？没有，所以太极拳好，安全，安全。它虽然稍微慢一点，安全，所有东西都在身上显，显完了就过去了。所以我们什么酸麻胀痛等等，流眼泪、打嗝等等，乱七八糟这些事儿都是魔啊，它不落在心相上。多好啊，总比我们打坐坐入定多少天，咔一下着了魔了，好，疯掉了，那强得多。好，哎呀，好，不好意思啊，讲完了嘛，本无动摇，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。最后一句啊，最后一句能生万法，能生法从哪生的？从哪生？从觉性当中生，变现出来啊，这个我们就不讲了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呢，就讲到这儿，把这个。自信的这几个东西啊，几个方面给大家讲了一下，然后我们继续呢，正好讲到这儿，我们把观相啊再给大家讲一下，观相啊，我们上一讲讲到了三德密藏，三德密藏到哪呢？就到六祖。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，对吧？香棍本无棍，对吧？香气亦非香，是吧？哎，就到这个境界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是吧？本来无形象，何处抓得来？是吧？这其实是一回事，解脱自由了吗？那么我们今天观这个香。首先要观何其自性本自清净，怎么观何其自性本自清净？啊，你看我们这个香，在这啊，我们打坐的时候，你先观这个香啊，这个香气呀、啊，你看这个烟儿，这个烟儿是这么走的，但它香气是这样散开的，香气是无形无相的。对不对？这个烟儿我们不用管它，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尘劳。但是这个香气弥散开来，它是无形无相弥散开来。那么好，我们往这一坐，我们的围缕就是这个香头，围缕就是个香头。我们对我们色身的这个执着，就好像这个香气，像这个香气一样，弥散在整个虚空法界当中。而一切法界，即此香气之所变现。
透彻法界一切万象，离净离浊。这就是何其自信，本来清净。大家体验一下，要借假修真。借这个假，它弥散，这个香气怎么弥散？那我们这个海底这个尾闾这根骨头，整条脊柱就是这根香啊。我们整条脊柱啊，就是这根香。香是从上往下。我们的是倒影，脊柱是从下往上，从下往上，从尾闾开始点着了一点，哎，一点点烧，它烧它有烟儿，烟儿不用管它，烟儿我们就所谓的舍利，是吧？或者说掉下来的这个香灰是有形有相留在世间的，但是它散开的这个东西，无形无相，遍满虚空，遍满法界，你静静的。关照这个状态叫触类旁通，这就是何其自信，本自清净，啊，全部打开。那么下一句呢？何其自信，本不生灭。打开完了之后，你会发现虚空法界跟这个东西，跟这个能执啊。对我色身执着的这个执力，它只是这么拘着的，啪一散开之后，你会发现，原来，我们散开也好，具足也好，实际上没有动念，没有动心，它聚也好，聚就是什么？往里观，散就是往外照，实际上就是观照，最后你发现没有可动的，没有可散的。散的是什么？散的是照，聚的是观，是心的两种作用啊。原来不是我有念聚而聚之，无念不聚而散之，不是。所以你会发现，这个观照本来具足。哦呦，何其自信，本不生灭。而这观照的能力本来就有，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。何其自信。本无动摇，因为它遍满，它没有动，没有摇，没法动。何其自性能生万法？它这个观和照一查，假象就出来，一查那是后话，我们不用到这儿，我们只要能够相，能够证得何其自性本来清净，何其自性本不生灭，何其自性本自具足这三条，啊，这观相就成功了，啊。唰一打开，刚一开一会儿就跟法界接通，最后你会发现，整个透彻法界虚空都是这个东西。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无心啊，这就是法身啊。能执着我生的就是我呀，能变现我生的就是我呀。所以我不执着了，我散开行不行？我不变现，行不行？这个大家要往深了去关照，啊，就比较深了。这是闻香最后一讲啊，闻香最后一讲到这儿，我们对法身就基本上三个方面对它进行了了解，体相用啊。至于后面的幻化的起用妙用，那是更深的，叫摸意智，是吧？我们暂时不需要。能够对法身三个方面体相用进行觉知、体察，那么我们修到这个份上，算是佛家入门。好的，今天我们就到这里。如有问题可以问，如果没有问题，今天我们就圆满了。好，非常感谢孙老师今天精彩的分享哈。孙老师今天的课程呢，给我们讲了《坛经》里面大家最耳熟能详的两个段落，一个是慧能大师的这个偈子，另外一个就是讲到这个何其自性这个五句，这个呢是我们大家
都耳熟能详的这个坛经里面的内容。今天孙老师呢，给我们做了一一的剖析，非常精彩。在这里感谢孙老师给我们大家的非常精彩的分享，谢谢。谢谢主持人，谢谢各位老师。好，这个现在呢，看看大家今天的课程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。在这里呢，我先把上一次的这个有一位朋友也是问观香的这个事情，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呢没有来得及解答。我现在把这个问题呢再重新向孙老师来请教一下。孙老师您好，我练习观香是晚上熄灯来练习的，刚开始是观到香头的红点点，观着观着。感觉入境的时候就什么都看不到了，感很觉好，眼睛是开着，但什么都没看到，就好，虚蒙一片。我以为对，香灭了，有意识的用力睁开眼睛，又观到香头的红点点了，一入境又看不到了。请问整个练习过程都必须观到香的红点点吗？第一不用，第二，这是个好机会。在我们什么都看不到的时候，白茫茫一片的时候，恰用此白茫茫去反观相同。我们看到了白茫茫，对吧？我们观到了白茫茫，这是所。要用这个白茫茫，把这个白茫茫的一片当成我心。反过头来去看这个香头，来去观这个香头，这一下你再试吧，立马不一样了。叫什么？心若就是虚空若无心，能起诸关照。啊，这个时候是好机会哦。它是什么？我这边松了，我这边的这个意识放下了，所以叫白茫茫一片，好干净嘛。但是外面这个毁灭，这就是真正的毁灭。叫毁灭为空，这就是我们觉性毁灭的一面。这时候怎么办？这时候啪，它不是毁灭了吗？什么叫毁灭？就是忘了它的作用。而这个时候，我要如何突破虚空，粉碎虚空？虚空怎么粉碎？我越去照，越去弄，越粉碎不了。这个时候，恰恰这个时机到了，把毁灭的东西让它起妙用，而这个妙用本具足，明白吗？这妙用本具足，这个让它起妙用，其实这句话是错的，是发现它本具足的妙用，而实际上就是让它起妙用，它就是你的心，你怎么用心怎么用它，啪一下就起来了，哎，你怎么用心怎么用它，明白吗？你要去发现它又成了个阿尔法了，它就是我心，我怎么去用心呢？关照我怎么用它去关照这个东西。虚空粉碎，那个时候虚空就破了，你的境界又上了一步。好的。好，这个感谢孙老师的这个解释哈，这个朋友看来这个练习还是有一定的功夫了，不错，哈哈哈。不错，不哎，错孙老啊。师把这个点又给我们讲解一下，更利于我们向上突破哈。他还有第二个问题，就是说，观鼻头牌和观香，感觉观鼻头牌适合白天练习，观香适合晚上练习，是这样吗？都行都行，什么时候都能练，俩同时最好的。观香的时候不忘鼻头白，观鼻头白的时候有香在，这个时候一开一合，一观一照，观照平衡啊，很容易突破。好的，这个是我们上周的朋友有那么两个问题哈，看看我们好。今天朋友们有没有什么具体问题向孙老师请教的如果有的话，大家尽快提出来。如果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今天的这个课程就到这里结束好的，好，目前呢没有什么新的问题提出。好，那我们就这个感谢孙老师。今天带给我们这么精彩的分享，再次谢谢孙老师，谢谢，也感谢欧谢洲谢非各常位有老用的学问师，谢大谢力的帮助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再好见。嘞好嘞，好，再见再见。